聊军事，观测站，拓展你的军武世界观。我是观测员阿邦，今天要跟大家聊的是圆屋重型战甲车 N2 布莱德雷以及雕鼠。谈到乌俄战争各国援助的军备，除了防空系统之外，各国也决定进一步加码支援重型战甲车，例如美制 N2 布莱德雷以及德制雕鼠步兵战斗车等。这也意味着乌克兰武装部队将加速其西化与现代化的过程。首先，我们先来介绍美制 N2 布莱德雷。N2 服役迄今，在多次性能提升后，目前美军的主力 N2A3 以及 N2A4。在作战效能都已经与早期的原版相差甚远，包含核生化防护系统、悬吊系统及射控系统等。再来，武装方面尽管都一直是配备 N24 25公里链炮及与射控系统整合的双联装托式飞弹发射器，然在这些武器持续进步下，仍具备惊人的火力。像在1991年第一次波湾战争中，布莱德雷所击毁的战车数量，甚至高于 N1A1 主战车。而目前最新式的 N2A4 也已于2022年投入部队运用，并重新强化了动力与悬吊系统，例如加强其发动机、更新数位化电子设备等。美军更计划在未来进一步为其配备主动防护系统，因应日趋增加的单兵仿装甲武器威胁。而动力、悬吊、电力等方面的提升，将可在未来持续整合新的战术网络与指管系统。这也显示布莱德雷将持续进步与升级，在战场上驰骋。相较于美军的布莱德雷，德国提供的雕鼠则是服役时间更长的 IFV。相较于他国 IFV， 由于德军对于防护力的重视，使得雕鼠配备了钢制尬压均质装甲，车重较重，也不具备辅助能力。雕鼠的主要武装为 RH202 20公里机炮，尽管口径较小，却也能在使用脱壳穿甲弹的情况下，在1000公尺距离贯穿苏联 IFV 正面，火力强大。目前德国陆军仍使用雕鼠 EA3、雕鼠 EA4 以及雕鼠 EA5 等三种型号，由雕鼠 EA5 升级的雕鼠 EA5A1 安装防雷装甲，再次修改兵员舱，追加发动机冷却系统，并为阿富汗任务更进一步追加干扰系统、空调系统及多频谷伪装能力。总之，老当益壮的雕鼠也将在德国联邦国防军中继续担任第一线防卫重任。好的，大家认为这两款武器足以对抗俄罗斯的威胁吗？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一起讨论哦。本集影片内容就先到这边，想了解更多军武知识，请持续锁定我们的频道。我是观测员阿邦，聊军事观测站，拓展你的军武世界观。我们下次见。